後誰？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，天命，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，亂局亦一樣人定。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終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。最高，誰贏誰不需一定判出便命定。他年輪迴今世劇情，誰望誰亦在歷史下效命，殘酷過一夜情。別高興，別以為要始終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願來營造。下一世別理誰叫高。